在提出访华多次遭到无视之后，布林肯近期又发表讲话，表示还想访华，并且认为中美之间应该保持和平，避免冲突。来看详细情况。Hello， 各位老铁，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访华仪式上似乎热情很高，即便是3番5次的访华行程被取消，依旧希望能够重新访华。像第一次想访华的时候，美国突然开始炒作起了中国间谍气球事件，出动 F2 战机加卫星跟踪监视不说，还因为气球飞太高了 ，F2 够不着，让 F2 在这片空域飞了上百圈后匆匆返航。后来等到气球的飞行高度终于下降了，美军又出动 F2 战机发射导弹才将其击落。在击落气球后，美军还封锁了相关海域，对碎片进行搜索。虽然这件事最后在美军的调查中显示不太可能是中国间谍气球，但这话都说出去也收不回来了，所以中美双方的梁子就这么结下了。这也导致布林肯的访华也被取消。而到了第二次布林肯想要访华的时候，此时正值美国硅谷银行破产，美国马上就要引发新一轮的经济危机。硅谷银行作为一家专注科技和融资的商业性银行，自身有着大量的优质资产，原本是不可能发生破产的。但就是因为美国疯狂的加息，导致人们纷纷想把钱取出来，受到大规模挤兑的硅谷银行就这么在3天不到的时间里就破产了，并且硅谷银行只是美国众多中小型银行的一个缩影。既然硅谷银行倒闭了，那么这些银行也随时会倒闭，所以越来越多的人将钱从这些银行中取出。将钱取出来了是没事了，但美国和那些银行可就有事了。本来银行的那些钱就是打算进行投资，现在钱都没了，拿什么去投资？而这些银行的资金链一断开是什么下场？08年的金融危机已经说明了一切。所以布林肯在这时就找到了我国，希望能够访华，让我国像08年为金融危机接盘一样为美国接盘。不过很可惜，我国并不想接盘，所以布林肯的访华申请又失败了。而现在布林肯又开始喊着想访华，并希望大家保持和平，尽量避免冲突。而布林肯说这话的时候，美菲军演才刚刚结束。美军不但在黄岩岛周边展示用海马斯火箭炮击沉一艘靶船，还表示将会帮助菲律宾往仁爱礁上运送补给。也就是说，今后菲律宾海警往仁爱礁运送钢筋水泥，加固那艘破船的时候，如果我国阻止，那么美军会出手帮忙。再加上菲律宾对美军开放的9大军事基地位置，可以说美军这是已经在做好准备和我国发生冲突了。结果就在这么个时候，身为美国国务卿的布林肯突然大谈和平，避免冲突，这着实让人摸不着头脑。美国这是想要干嘛？不过在这时再看看美国国内的情况就能明白了。美国每次对我国释放善意，想要加强合作的时候，绝对是美国国内出现了问题，急需一个接盘侠帮忙抢救一下。美国在本月初刚宣布加息25个基点，并且这已经是美联储连续第10次加息，累计加息已经达到了500个基点。与此同时，美国在月初宣布第一共和银行正式破产，倒闭被接管，这也是继硅谷银行、签名银行之后第3家倒闭的美国区域性银行，并且该银行要比前2家银行排名更高。硅谷银行全美排名16，签名银行全美排名29，第一共和银行全美排名14。该银行的主打服务还是为高净值人士提供理财服务，为那些富人提供低息贷款。该银行的倒闭证明美国的银行的危机已经逐渐在向那些大型银行以及富人靠拢。再这么下去，美国距离崩盘也就不远了。美国这些富人手中掌握的资源可不是之前那些小虾米能比的，一旦引起这部分人的不满，这后果可不是美国政府能承担的。而美债现在也达到了31.4万亿美元，美国在去年的 GDP 也就25.46万亿美元，但是最快在6月1号前，
美国就有可能发生债务违约。如果不提高债务上限的话，根本就无法解决这个问题。但摆在美国政府面前的问题是，政府能否有能力履行这些债务。国会两院针对此事的商谈，最后期限就是5月16日。之后，双方便会有各自的安排，白宫负责人也有出访行程。这也是布林肯开口想要再次访华的原因了。没办法，美国现在都快要破产了，再不找中国帮忙合作的话，美国根本无法解决现在的危机。所以，即便是与中国关系下降到冰点，布林肯依旧是开口大谈和平，避免冲突。但对于布林肯的请求，我国会不会答应？之前几次布林肯的访华无果，就是最好的回应。要想来我国，美国可得拿出正确的态度来，而不是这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语气。